Baby Bus。嗨，快点击这里订阅我们吧。免费券，可乐一瓶。这张免费券过期了。啊，过期了，我还没喝呢。瓶盖打开了，不能退。那我回家拿钱。超市规定，付款后才能离开。那我该怎么办？有了，打电话找妙妙帮忙。手机，哈哈，有手机了。喂喂，怎么回事？没声音。又没信号。没信号。信号。然后才能离开。喵喵走远了，怎么办呢？哈，有办法了。喇叭，喵喵，喵喵，超市里不能喧哗。谢谢你，壮壮，这五块钱给你。谢谢，下次买东西再叫我。买东西有五块钱，我也可以。太重了，得想个办法。有了，手推车。你在捣什么乱？我在帮忙啊。瞧，我搬这么多，也只要五块钱。帮忙？这些货都是要运走的，谁让你搬下来的？没事吧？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。看来只能回家拿钱了。可是要怎么离开呢？隐形眼镜，有办法了，有隐形帽子。帽子，隐形，隐形帽子。戴上它，谁也看不到我了。我先测试下。怎么回事？效果不错。
生气呀，瓶子没掉在地上。不会被发现了吧？看，瓶子会自己移动，我们去捉住它。又是你在这一直捣乱，你还没付钱呢。你想用隐形偷东西？我没有偷东西，我只是想回家拿钱。我不知道这张免费券居然是过期的。原来是这样。别哭别哭，我帮你付钱吧。等等，你们看，免费，这是一瓶免费的饮料哦。免费饮料，原来是免费。